饮业者，因为我们这包餐饮业者都一次买2、30包。我刚刚讲过了，真的太多餐饮业者都跟我们订了。来，如果你是餐饮业者的话，欢迎，我们绝对会开统编，绝对会开发票，一次订个2、30包都不是问题。来虾皮直播间买最便宜，比我们给你的经销价可能还要再更便宜，真的就是这样子。因为你那些折扣券领一领。今天那个有时候真的太便宜了，都不知道原来这么便宜哈。好，那我们紧接着来介绍我们家的洗衣机去污粉。洗衣机去污粉完呢，介绍完呢是我们家的那个。看到我们有客人想听大礼包，再来下一个就是我们家的金鱼马桶清洁剂，好不好？金鱼马桶清洁剂，金鱼马桶清洁剂，帮我怎么样？等待下一个，很快就会轮到你咯。那我们紧接着来讲洗衣机去污粉，这包洗衣机去污粉一包下杀多少钱？平日一包199元。今天直播价下杀一包69元，你没有听错，怎么样？一包就下杀了130块给大家，130块给大家哈！今天价你要秀，大家赶快趁现在直播间，先帮我把这包泡腾片加到购物车。我们倒数3秒，紧接着要来介绍洗衣机去污粉咯。来，倒数3秒，3、2、1。好，那我们现在来换我们家的去污粉啦。去污粉这包去污粉呢，真的很好用，不打紧还怎么样？真的很好清，清掉非常多的脏污哦。来，现在下面的影片呢，已经换成我们家的去污粉了。然后现在上面的连结呢，我现在要来置换哦。这包洗衣机去污粉可以怎么样？有效的溶解大家家里洗衣机里面所有的水垢啦、油污啦、脏污啦、棉絮啦、汗渍啦，全部都可以用这一包来做清洁，好不好？全部都可以用这一包来做清洁。那我们这包洗衣机去污粉是给大家多少钱的价格？一包下杀来到我们的69元，一包下杀来到我们的69元。平日是多少？199元，所以等于下杀了多少？3.5折。拍谁？3.5折，真的就是3.5折。来，再给大家秀一下。因为很多人会说啊，这一包我使用上怎么样，可能有好的效果，可能没有好的效果。那我跟你们说，我先跟你们讲，这一包绝对不是智商税，因为我们有客人说这一包会不会是智商税，不敢买，怕买回去弯转都不好。来跟大家讲，真的很好用啦，这一包我们家亲自来洗，就是溶出这么多的脏污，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我亲自洗过的效果，就是用这包，全网找不到第2张一模一样的照片，因为就是我妈自己亲自传给我的照片，真的就是这么多的脏污，有没有看到？这个就是洗衣机里面。真的是洗衣机里面所有的棉絮、所有的水渍、所有的脏污都是用这包泡出来的。它这包多少？69元，69元。而且这个69元是怎么样？不含水分的，你下单回去就是69元，还可以怎么样？再领我们折价券折价，只要你买超过4包5包，还可以再现折，这包69元让你们带回去，可以洗多久？可以让你们家至少洗1年以上。为什么这样子讲？1年要用几包？1年帮我用4包，因为1包维持整整3个月，所以你要维持1整年刚刚好，就是4包哦。看到我们的客人说滚筒洗衣机我要如何使用？因为不能注水，来跟你们说。滚筒洗衣机该怎么使用？先帮我把粉加到滚筒式洗衣机里面，盖子盖起来，按下我们的运转洗涤模式或者是清洗模式，让它按下运转嘛。运转多久？运转10分钟。运转10分钟之后，帮我按下暂停。暂停之后怎么样？让它静置9到12个小时。静置9到12个小时之后，再帮我怎么样？按一次清洗模式的话，就叫你要干单。那你可能会说，滚筒式洗衣机只有泡到下面的1/3怎么办？上面都没有泡到。来跟大家讲，不用担心，只泡到下面的1/3，反而怎么样？有浓缩的效果哦。为什么这么说？因为我们的洗衣机里面啊，通常最容易累积我们的棉絮啦、污垢啦、脏污啦，我们的那些狗毛、猫毛，我们的那一种水渍、汗渍，都是在我们的最底下，90%都是在我们的最底下。所以用这一包怎么样？直接呢，反而滚筒式还有浓缩，把最底下的脏污洗起来。像你会说，上面我就没洗到了吗？来跟你们讲，不用担心，上面呢在清洗模式就会带到了，所以可以放心，绝对不会说没有洗到的哦。那这一包呢，下杀给大家多少？69元，平日一包是130嘛。那我为什么要清洗衣机？大家知道吗？请洗衣机师傅来清多少钱？跟大家讲，洗衣机师傅家乐福报价。家乐福的报价，来，我们最便宜的洗衣机师傅直立式，请来洗一次多少钱？1900。那我们滚筒式洗衣机，请师傅来洗，最便宜多少钱
3800起跳，这个都还是什么起价哦，起价。想想看，1900啊，维持洗衣机多久？一整年干干净净，1900。我们家这一包下才多少？69元，维持一整年干干净净，乘以4才276元，1900元，276元，你都知啊，有差哇这。当然你要说，但洗衣机师傅是整个拆开来洗啊，一定比较干净，我相信那是必然的。但是怎么样，请洗衣机师傅来洗可以达到100%的干净率，用我们这一包洗可以怎么样？90%的干净程度，那 CP 值一比，真的就知道这一包一样可以洗出90%的脏污啊，那些棉絮、狗毛、猫毛、汗渍、水垢，全部都可以溶出来，就像我刚刚给你们看的这样，就是这么的脏。所以 CP 值比下来，我们一包才69元欸，一包维持3个月，你带4包刚好一整年才多少？276元欸，而且跟你们讲了。我们这一包用的时候，你也不抵触请师傅。为什么这样子讲？很多人会说啊，可是我还是习惯请师傅啊。我跟你讲，免烦恼，一样可以带这包回去。为什么？你以前多久请师傅来一次？来，1年。半年请师傅来一次，对不对？但是我们家现在这一包，如果你带回去做日常保养，3个月保养，帮我保养一次，你至少可以延长1年到2年的时间，再次请师傅来，真的可以延长1年到2年的时间。你以前1年或者是半年就请师傅来洗一次，你用完我们这包就发现，我2年才需要请师傅来一次，我3年才需要请师傅来一次。请问他无形之中也在帮你省啦，也在帮你省了好几千块啊！你以前每固定1年就要花3000多块，结果呢，用完我们这一包2年再花一次3000多块，省了一半而且这个才多少？200多块而已。所以我们也非常多客人真的是不抵触，非常多客人会说啊，他固定会请师傅来洗，用完我们这一包，他就会固定给我们回购来做清洁，隔5年再请师傅叫来清洗一次。因为为什么要这样子跟你们说？很多东西都是消耗时间成本。就拿你今天去剪头发来说，你每个月要固定去剪头发，就像男生嘛，男生每个月固定去理头发，请问你会挑一家每次理头发都要2000块的店吗？不会嘛。但是你偶尔想要 set 做造型的时候，花个2000块做很漂亮的 ，O 不 OK？ 都能买一下。但是剪那种基本头的话，200块就好了嘛，都是这样子。所以我们家就是怎么样，200块的头，讲简单一点就是这样，200块的头。那你洗衣机想做大清洁，剪2000块的头怎么样？久久做一次嘛，不要每年都做一次，半年都做一次。我跟你讲，黑东西怎么样，真的都是无形成本，真的都是沉没成本。所以用我们家这一包就可以怎么样，日常来做清洁。再来了，讲到最大的重点了。这个是推荐给我们一般家庭来做使用嘛？再来，什么家庭最需要来做使用？就是我们家的那种租屋的小朋友，好不好？在外面读大学、租房子，来，不管是你住学校宿舍，不管是你自己在外面租宿舍，都会面临到什么？共用洗衣机。就算你没有共用洗衣机，你自己独洗独晒，请问你知道上一个人洗衣机咖喱布上面回吗？今天都不知啊，不知道上一个人洗过什么啊？但你直接使用会不会有点怕怕的？就算你现在已经洗过几次衣服，但是你还是不知道里面到底藏污多少纳垢啊？你只知道每次洗完上面会漂浮一些水垢嘛。来跟大家讲，洗衣机只要你超过半年没有洗，来对谁安诺来给大家看一下，洗衣机超过半年没有洗，里面就是长这个样子。都是怎么样？上一个人残留的水垢水渍累积下来，整整半年所有的水垢水渍，这个是清洁过后的，这个是清洁之前的。所以洗衣机到底要不要洗？来，一定要洗，一定要洗哈！来，你有可能在外面租房子，花个1年，你签约1年租房子，然后怎么样？请3-4千块师傅来清洗吗？不可能嘛！而且你自己在宿舍，你还请一个师傅来，怪怪，对不对？又不是规家伙啊人拢低嘞。来，你自己在外面租，你不可能花3-4千块洗洗衣机，但是你又不知道上一个人给你把洗衣机布盖瓦拉萨，然后再来整栋宿舍只用1台洗衣机的，请问那个洗衣机里面到底有多少水垢、水渍、棉絮？今天都不知道，好不好？真的都不知道。但是你有可能自己花3-4千块请人家来洗吗？我跟你讲，我也不会，好不好？我为什么要花这个钱啊？大家都要用啊，为什么就我自己出这个钱，对不对？啊，你难道要一间一间去敲门说，大家来筹钱，请师傅来洗吗？不可能。所以怎么样？
自己用，自己舒服，自己安心，就是用这一包69块，69块，不用花3、4千块，69块维持多久？3个月，让你怎么样？你今天只签约半年，舒舒服服，我就用个2包，我就用个2包嘛，一次用1包，3个月后再用1包，也不用想说，我请师傅来啊，可是我只住半年啊，师傅跟我说洗完可以干净1年半啊，这样子我也没有赚到，来都不用担心，这个就是3个月，就是3个月，在外租屋族非常推荐哈。看到我们212说有限定要用热水吗？不用，冷水就可以了，冷水又可以了。直立式怎么洗？直立式帮我水位切至高水位，整包粉倒进去，盖起来，静置9到12个小时，拢免改菜，都不用理它。然后怎么样？然后再直接帮我按清洗模式下去就好了。滚筒式怎么洗？滚筒式直接帮我先倒粉进去，然后盖子盖起来，按下我们运转头一架起来，运转10分钟之后帮我按暂停，剩下下面泡到1/3，刚好是我们残留最多棉絮水垢的地方。然后呢，让它静置，一样静置我们9到12个小时，一样静置9到12个小时之后，再怎么样，再帮我按一次清洗模式就好了，就是这么的简单。这就是滚筒式跟直立式的洗衣机做法，全部都怎么样？用冷水就好咯，就是这么的简单。所以你们如果有问题，可以再问一次，我可以再讲慢一点，再给你们讲解一次哈。这个真的很推荐，租屋族在外面的租屋族带回去，妈妈们买个2包，让小朋友带去外面读大学，真的自己也安心不少。你想想看，你一个宝贝女儿自己要洗那些衣服啊，上一个哪个男生给她丢4角裤进去洗怎么办？说到这个，大家知道吗？洗衣机里面有研究证明表示，真的是有研究证明，你们去查就知道 ，Google 一下就知道，竟然大肠杆菌比马桶盖还多，知道吗？洗衣机长久不做清洁，洗衣机里面的大肠杆菌比马桶盖还要多怎么会这么夸张？来，为什么？来，罪魁祸首就是我们很常男生有时候4角裤丢进去洗嘛，那里面的残留的那些大肠杆菌就会怎么样？残留在我们洗衣机里面，然后你用洗衣精跟我们的什么润衣精是无法代谢掉那一些大肠杆菌跟绿脓杆菌的，那些菌就会残留在洗衣机里面。残留在洗衣机里面久了怎么样？就残留在衣服上面。所以洗衣机真的要怎么样？好好的来帮我做清洁，好好的来帮我做保养哦。那我刚刚说了租屋族嘛，租屋族来给大家看一下，租屋族，我讲的这么勤奋，到底有没有人真的买回去？今天啊，给来和大家看一下，有没有看到这个是客人？下面这个我已经换上，是客人亲自回来跟我们做分享。他说在外租屋族真的要做清洁，而且真的很小心。有没有看到？真的就是洗出来这么多的脏。再来第2张，变得这么的干净。它洗过之后就是变得这么干净，是客人回来跟我们做分享的哦，不是什么无聊的假账号，是真的客人哦。再来，他还录影片啊，放错，他还录影片给我们看。这个是他亲自录的影片，你就知道洗衣机长久没做清洁，那些溶出来的棉絮跟脏污有多少。而且他还讲了一句细思极恐的话是什么？他自己跟我们说，他也不知道这些棉絮是不是他的，所以很感谢我们这一包，刚好看到我们直播带回去来做清洁。你看这么多的棉絮，这么多的脏污，请问是他的吗？真的不知道啊，真的不知道，有可能是上一个人留下的啊，对不对？所以我们真的要好好来做清洁，就是怎么样用我们这包洗衣机去污粉哦。那我们这包去污粉就讲解到50分，大家赶快趁现在直播间直接帮我加进购物车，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来做询问哦。